现在进行二段单练套路第2小节分解教学。撤步右横拳，垫步左架右推掌，左横切掌，盖步右拍掌，转身左横拳，退步右劈掌，换步劈掌，蹲步对拳，并步直立，抱拳礼。请看二段单练套路第2小节动作要点提示：垫步架推掌，推掌要力打掌根，含胸拔背；转身横拳，左横拳力打左前臂外侧，气沉丹田。